黄灯亮起，两辆机车慢慢减速，停在停止线后方等待。下一秒，后方一名女骑士刹车不及，快速撞了上来，两辆机车遭撞，瞬间人车倒地。10号清晨4点多，有民众骑车行经新北淡水淡金路，遇到红灯停下，后面却突然窜出一名女骑士，疑似没有注意到红灯，撞上民众后摔车。有网友看到影片后猜测，女骑士是不是没有驾照，路这么宽竟然还能撞上。镜头转到基隆，有民众开车行经路口处，右侧却窜出一名骑机车的阿伯，民众完全没有反应时间，直接撞上。阿伯遭撞，瞬间摔倒在地，过了几秒钟时间才缓缓爬起来。这一幕让附近民众全都吓坏。这里临近基隆庙口夜市，10号早上10点多，这名遭撞的阿伯违规闯红灯直行遭撞飞。影片曝光后，不少网友都表示阿伯可能是看错了号志，提醒民众行经路口处务必多加注意。东新闻综合报道。